大家好, 대마 중국어의 대마입니다. 이번 영상은 8글자로 되어 있는 중국어 회화 문장을 준비해 왔어요. 여기에 있는 105문장이 완벽하게 내 입으로 나올 수 있을 때까지 대마가 함께 합니다. 그럼 8글자의 세계로 대마와 출발해 볼까요? 출발! 나갈 때 마스크 꼭 써. 出去一定要戴口罩。出去一定要戴口罩。出去一定要戴口罩。 어떻게 해야 좋을지 모르겠어. 不知道怎么办才好。不知道怎么办才好。不知道怎么办才好。 너 오늘 무슨 일 있어? 你今天有什么事吗？你今天有什么事吗？你今天有什么事吗？ 시작은 성공의 반이야. 开始是成功的一半。开始是成功的一半。开始是成功的一半。 저녁에 같이 밥 먹자. 晚上一起吃个饭吧。晚上一起吃个饭吧。晚上一起吃个饭吧。 10분 후에 다시 전화해. 10分钟后再打电话。10分钟后再打电话。10分钟后再打电话。 우선 제 소개부터 할게요. 我先自我介绍一下。我先自我介绍一下。我先自我介绍一下。 오늘 해야 할 일이 많아. 今天要做的事很多。今天要做的事很多。今天要做的事很多。 너 아직도 나 때문에 화났어? 你还在生我的气啊？你还在生我的气啊？你还在生我的气啊？ 도착하자마자 나한테 전화해. 一到就给我打电话。一到就给我打电话。一到就给我打电话。 미안, 오래 기다리게 해서. 对不起让你久等了。对不起让你久等了。对不起让你久等了。 너 왜 이렇게 말을 안 들어? 你怎么这么不听话？你怎么这么不听话？你怎么这么不听话？ 너네 어떻게 알게 된 사이야? 你们是怎么认识的？你们是怎么认识的？你们是怎么认识的？ 나 몸이 좀 안 좋아. 我身体有点不舒服。我身体有点不舒服。我身体有点不舒服。
난 햄버거 같은 거 안 먹어. 我从来不吃汉堡包。我从来不吃汉堡包。我从来不吃汉堡包。 검사 결과 나왔어? 检查结果出来了吗？检查结果出来了吗？检查结果出来了吗？ 출장 갔다 언제 와? 出差什么时候回来？出差什么时候回来？出差什么时候回来？ 내 핸드폰 충전해야 돼. 我的手机需要充电。我的手机需要充电。我的手机需要充电。 이거 되게 맛있어 보인다. 这个看起来好好吃。这个看起来好好吃。这个看起来好好吃。 너 위챗 계정 있어? 你有微信的账号吗？你有微信的账号吗？你有微信的账号吗？ 내 핸드폰 배터리 다 돼가. 我的手机快没电了。我的手机快没电了。我的手机快没电了。 쟤네는 걸핏하면 싸우더라. 他们动不动就吵架。他们动不动就吵架。他们动不动就吵架。 나 내일부터 다이어트 한다. 我从明天开始减肥。我从明天开始减肥。我从明天开始减肥。 너 날 뭘로 보는 거야? 你把我当成什么了？你把我当成什么了？你把我当成什么了？ 넌 어느 계절이 제일 좋아? 你最喜欢哪个季节？你最喜欢哪个季节？你最喜欢哪个季节？ 하루에 몇 시간 공부해? 一天学习几个小时？一天学习几个小时？一天学习几个小时？ 나 올해 만으로 25살이야. 我今年满25岁。我今年满25岁。我今年满25岁。 나 어제 술 많이 마셨어. 我昨天喝酒喝多了。我昨天喝酒喝多了。我昨天喝酒喝多了。 쭉 앞으로 가면 도착해요.
一直往前走就到了。一直往前走就到了。一直往前走就到了。앞에 신호등에서 우회전 해주세요. 前面红绿灯往右拐。前面红绿灯往右拐。前面红绿灯往右拐。2, 3일 쉬면 괜찮아. 休息2、3天就好了。休息2、3天就好了。休息2、3天就好了。내일 나 결혼식 가야 해. 明天我要参加婚礼。明天我要参加婚礼。明天我要参加婚礼。너 어디로 여행 갈 계획이야? 你打算去哪儿旅行？你打算去哪儿旅行？你打算去哪儿旅行？ 나 방금 위챗 깔았어. 我刚刚下载了微信。我刚刚下载了微信。我刚刚下载了微信。 너 지금 돈 좀 있어? 你现在手里有钱吗？你现在手里有钱吗？你现在手里有钱吗？ 할 말 있으면 해봐. 有什么话你就说吧。有什么话你就说吧。有什么话你就说吧。넌 내가 모를 줄 알았어? 你以为我不知道吗？你以为我不知道吗？你以为我不知道吗？ 너 핸드폰 로밍에 갈 거야? 你的手机要漫游吗？你的手机要漫游吗？你的手机要漫游吗？ 나 얼굴에 주름이 자글자글해. 我脸上有很多皱纹。我脸上有很多皱纹。我脸上有很多皱纹。 나 소화가 좀 안 되는 것 같아. 我有点消化不良。我有点消化不良。我有点消化不良。 지금 후회해봤자 무슨 소용이야. 现在后悔有什么用？现在后悔有什么用？现在后悔有什么用？ 너랑 대화가 안 통해. 跟你说不到一块儿。跟你说不到一块儿。跟你说不到一块儿。 이 헤어스타일 너한테 잘 어울려. 这个发型很适合你。这个发型很适合你。
这个发型很适合你. 실물이 사진보다 더 낫다. 本人比照片更好看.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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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난 너도 나 좋아하는 줄 알았지. 我以为你也喜欢我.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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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너 내 말 무슨 말인지 이해했어? 你明白我的意思吗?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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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쟤는 언어에 관심 없어. 他对语言不感兴趣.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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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나 오늘 아무것도 안 발랐어. 我今天什么都没抹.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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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뭐 먹고 싶어? 오늘은 내가 살게. 想吃什么? 今天我请. 想吃什么? 今天我请. 想吃什么? 今天我请. 묻고 싶은 게 하나 있어. 我想问你一个问题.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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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오늘 우리 한식 먹자. 今天我们吃韩餐吧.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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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너 항공편 어떻게 돼? 你的航班号是多少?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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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이번 여행 잘 놀았어? 这次旅游玩得好吗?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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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너 중국 친구 사귀고 싶어? 你想交中国朋友吗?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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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난 5월생이야. 我是5月份出生的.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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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나 다른 일 생각하고 있었어. 我在想其他的事情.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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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해가 서쪽에서 떴나? 太阳从西边出来了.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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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너 왜 나한테 화내고 그래?
你为什么对我发火？你为什么对我发火？你为什么对我发火？ 저녁에 친구랑 약속 있어. 晚上跟朋友有约会。晚上跟朋友有约会。晚上跟朋友有约会。 날씨 진짜 좋다. 드라이브 가자. 天气真好，去兜风吧。天气真好，去兜风吧。天气真好，去兜风吧。 택시비가 왜 이렇게 비싸? 打车费怎么这么贵？打车费怎么这么贵？打车费怎么这么贵？ 너희 부부 진짜 닮았다. 你们俩真有夫妻相。你们俩真有夫妻相。你们俩真有夫妻相。 너 언제 결혼할 거야? 你要什么时候成家？你要什么时候成家？你要什么时候成家？ 지금 후회한들 뭔 소용 있어? 现在后悔有什么用？现在后悔有什么用？ 나 돈 좀 빌려줄 수 있어? 能借给我一些钱吗？能借给我一些钱吗？能借给我一些钱吗？ 내가 믿을 것 같아? 你以为我会相信吗？你以为我会相信吗？你以为我会相信吗？ 나한테 설명 좀 해줄래? 能给我说明一下吗？能给我说明一下吗？能给我说明一下吗？ 너 왜 이렇게 말을 안 들어? 你怎么这么不听话？你怎么这么不听话？你怎么这么不听话？ 너 나한테 할 말 있어? 你有话要对我说吗？你有话要对我说吗？你有话要对我说吗？ 너 나한테 말하는 거야? 你是在跟我说话吗？你是在跟我说话吗？你是在跟我说话吗？ 내가 너한테 말하지 않았어? 我不是跟你说了吗？我不是跟你说了吗？我不是跟你说了吗？ 너 무슨 걱정거리라도 있어? 你有什么烦心事吗？你有什么烦心事吗？你有什么烦心事吗？ 너 왜 자꾸 나 구박해?
你为什么老欺负我？你为什么老欺负我？你为什么老欺负我？ 나 중국어 조금 할 줄 알아. 我会说一点汉语。我会说一点汉语。我会说一点汉语。 너 어느 계절이 제일 좋아? 你最喜欢哪个季节？你最喜欢哪个季节？你最喜欢哪个季节？ 난 봄이랑 가을을 좋아해. 我喜欢春天和秋天。我喜欢春天和秋天。我喜欢春天和秋天。 하루에 몇 시간 공부해? 一天学习几个小时？一天学习几个小时？一天学习几个小时？ 지하철역 여기서 안 멀어. 地铁站离这儿不远。地铁站离这儿不远。地铁站离这儿不远。 네 와이프랑 싸웠구나? 跟你老婆吵架了吧？跟你老婆吵架了吧？跟你老婆吵架了吧？ 내가 추천해 줄게. 我给你推荐一下吧。我给你推荐一下吧。我给你推荐一下吧。 오늘 비 와. 우산 챙겨. 今天下雨，带雨伞吧。今天下雨，带雨伞吧。今天下雨，带雨伞吧。 요즘 별일 없지? 最近没什么事儿吧？最近没什么事儿吧？最近没什么事儿吧？ 한국 여름은 비교적 습해. 韩国夏天比较潮湿。韩国夏天比较潮湿。韩国夏天比较潮湿。 언제 한국에 왔어? 什么时候来韩国的？什么时候来韩国的？什么时候来韩国的？ 작년 8월 중순에 왔어. 去年8月中旬来的。去年8月中旬来的。去年8月中旬来的。 쭉 앞으로 가면 도착해요. 一直往前走就到了。一直往前走就到了。一直往前走就到了。 지하철이 택시 타고 가는 것보다 빨라. 坐地铁比打车去快。坐地铁比打车去快。
坐地铁比打车去快. 여기요, 맥주 2병 주세요. 服务员，来2瓶啤酒。服务员，来2瓶啤酒。服务员，来2瓶啤酒。 집에 진통제 있어? 家里有没有止痛药？家里有没有止痛药？家里有没有止痛药？ 오늘 저녁에 나 데이트 있다. 今天晚上我有约会。今天晚上我有约会。今天晚上我有约会。 그때 내가 밥 살게. 到时候我请你吃饭。到时候我请你吃饭。到时候我请你吃饭。 오늘 재밌었어. 今天玩得很开心。今天玩得很开心。今天玩得很开心。 우리 뭐라도 좀 먹자. 咱们吃点东西吧。咱们吃点东西吧。咱们吃点东西吧。 1년에 한 번씩 꼭 건강검진 받아야 해. 1年1次必须体检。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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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나 감기 걸려서 술 못 마셔. 我感冒了，不能喝酒。我感冒了，不能喝酒。我感冒了，不能喝酒。 나 병원 가서 링겔 맞으려고. 我要去医院打点滴。我要去医院打点滴。我要去医院打点滴。 변비엔 무슨 음식이 좋아? 便秘吃什么饮食好？便秘吃什么饮食好？便秘吃什么饮食好？ 연락처 좀 남겨주세요. 请留一下联系电话。请留一下联系电话。请留一下联系电话。 천천히 먹어. 살에 걸릴라. 慢点吃，别呛着了。慢点吃，别呛着了。慢点吃，别呛着了。 소고기 너무 구우면 맛없어. 牛肉烤太熟不好吃。牛肉烤太熟不好吃。牛肉烤太熟不好吃。 맛있는 음식 추천 좀 해봐. 推荐一下好吃的菜。推荐一下好吃的菜。推荐一下好吃的菜。
근처에 현금 인출기 있나? 附近有没有取款机?附近有没有取款机?附近有没有取款机? 우리 정거장 지나친 것 같아. 我们好像坐过站了。我们好像坐过站了。我们好像坐过站了。 네, 이렇게 해서 총 105문장이 끝났습니다. 오늘은 105문장 중에서 몇 개 중국어로 자연스럽게 마치셨나요? 내일은 오늘보다 더 많이 마치시길 바랍니다. 加油!